今天，国会代表讨论城市规划和农村规划法草案。提高一箱一品产品的质量。渴望之屋，孤儿共同的家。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越南国家电视台国际频道今日越南节目。下面继续向您报道越南第十五届国会第七次会议的信息。今天上午，国会代表在会堂就城市规划和农村规划法草案进行讨论。该法草案对六种情况的宏观规划调整提出具体的规定，但基于许多地方在展开过程中遇到的一些障碍，一些代表建议需要补充更加明细的规划调整条件，同时对城市规划和农村规划的级别进行明确规定。此前以大多数的赞成票，国会已表决通过首都法修正案，关于北南高速公路西部多农省嘉义平福省真城路段项目投资主张的决议。今天上午，范明胜总理出席发展人口数据库、身份标识和电子认证应用程序服务于国家数字化转型方案（简称“六号方案”）的河内市上半年执行情况总结会议。会上，范明胜总理强调，越南将数字化转型视为快速、可持续发展和向绿色经济转型的战略选择和首要任务，要求河内市力争成为这一方面的领头羊，特别是在数字经济、数字社会、数字公民等方面。值此之际，河内市宣布专门服务于第六号方案的一些平台和应用程序正式投运。今天，和平共处五项原则发表七十周年纪念大会在中国北京人民大会堂隆重举行，越南共产党中央原总书记农德孟出席大会。纪念大会上，中共中央总书记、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强调，在国际形势当前复杂多变的背景下，各国需要弘扬和平共处五项原则的精神内涵，同时要坚持主权平等的原则，夯实相互尊重的基础，实现和平安全的愿景，汇聚共筑繁荣的动力，秉持公道正义的理念，展现开放包容的胸襟。越南共产党中央原总书记农德孟在会上表示，经过七十年发表和落实，和平共处五项原则已成为国际关系基本准则和国际法基本原则，为维护各国合法权益做出了贡献。越南始终奉行独立自主、多元化和多边化的外交政策，支持并愿意参加符合联合国宪章、和平共处五项原则和国际法的各方的倡议，其中包括中国提倡的全球发展倡议，为世界人民的共同利益、为人类和平与进步做出贡献。经过数月大幅度下跌，越南茶余出口出现了回升的迹象，预计在下半年保持增长势头。具体今年前五个月，越南茶余出口额达7.46亿美元，同比增长3%。美国是最大的市场，对美出口额达1.2亿美元，同比增长19%。其次分别是中国、欧盟和俄罗斯。越南茶余对上述市场的出口都有所增加。越南相关部门频繁举办促贸活动，加上整个产业为提高产品产量和质量所付出的努力，使得越南茶余出口恢复了增长态势。一箱一品，简称 OCOP 计划，已实施了6年。
目前全国获得三星级及以上认证的 OCOP 产品共有 1.3 万多个。 OCOP 评估和等级分类委员会计划在2024年评选出五星级产品。随着产品数量的增加，对产品的评价和管理标准也更加严格。2024年中央 OCOP 产品评估和等级分类委员会对食品类产品开展的工作会上，在55个产品中竞选出四个满足五星级标准的产品，这表明评估过程的严格性要求。其中看重的是地方原材料和劳动力、知识产权、溢出价值、满足出口需求等标准。我们很早就为出口做好了准备，以满足国内乃至国外消费者的需求。这家茶叶合作社不仅改进技术、创新设计和改变销售方式，获得好评的原因是他们将 OCOP 产品与太原省新疆传统茶叶生产区旅游模式的结合，这就是提升本土产品价值的方式，为 OCOP 产品带来精神价值。我从茶的食品中引进更多创意和社会价值。我们帮助游客更好地了解当地的文化特色。近期，不少地方主动吊销了不符合标准的三星级 OCOP 产品证书，主要原因有两个。一是部分产品因原材料日益紧缺而停产，生产商停止营业；二是食品卫生安全条件得不到保障。每一款产品都是每个地方的脸面，因此 OCOP 产品的管理工作将不断加强。我们指导各地方加强监管力度，一旦不达标就收回。一乡一品项目对农村经济发展带来积极影响，特别是在以下三个方面：促进生产组织变革，设计和包装多样化，满足市场需求，为特别困难地区和弱势群体创造就业生计的机会。产品质量和社会意义继续成为 OCOP 走得更远的基础。欧委会向越南海产发出 IUU 黄牌警告近七年了，时至今日赴越南进行了四次打击 IUU 捕捞检查。越南打击 IUU 捕捞工作取得一些积极的成效，但转变势头仍然缓慢。 IUU 捕捞违背行为处置不力，方式不当，执法力量监管不严。最近越南农业与农村发展部与越南边防部队联合召开会议，就加强部门沟通协作，强化渔船共治监管展开讨论。截至目前，我国近100%的渔船安装了巡航监测设备，不过渔船在海上作业时断线的情况仍然发生。渔船侵犯他国海域案件有所减少，但尚未完全杜绝。欧盟委员会非常关注的 IUU 捕捞违背行为的处置工作有所好转，但处置率仅达到21%。最高人民法院审判委员会关于 IUU 捕捞违背行为处置的第04号决议将于8月1日生效，是越南进一步加强打击 IUU 捕捞工作，对 IUU 捕捞行为坚持零容忍的一大举措。最高人民法院审判委员会关于 IUU 捕捞违背行为处置的第04号决议一旦生效，将为强化渔业船舶监管打下重要基础。前段时间，边防检查站与设在一些渔港的渔检机构之间的沟通不到位或协作不够紧密，加强部门间沟通协作是当务之急。第一，要加强巡航监测设备、渔船监管应用程序的应用。第二，要设法加大边防部队和渔检局、海警、海军等职能部门间的沟通协作，这样才能做好渔船共治监管。越南渔船数量繁多，沿海河口数不胜数，而执法人员紧缺。
渔民的责任意识仍是关键的。所以先要把教育宣传工作做得到位，从而提高渔民的法律意识。按计划，欧委会将于十月份赴约进行第五次打击 IUU 捕捞检查，以确定是取消黄牌还是签发红牌，禁止从越南进口所有海产品。政府总理要求集中精力启动广泽铺诺500千伏输电第三线建设快速高峰竞赛。六月底，施工现场正在动员各方面力量，力争将项目早日竣工。抽出时间种植稻苗，为新的水稻季做好准备。重新利用几周前刚完工的房子的旧砖瓦，卢文宝夫妇俩儿清理了未完成的工作，以便尽快移交场地，让施工单位进行地基和立柱。参加会议后就掌握政府的主张，并告诉老婆，我们俩都明白了，很开心支持政府完成这个工程。及早清理场地是一个关键条件，为部署施工创造了极大的方便。以哪里完成地面拆迁，哪里就可以完成地基和立柱工作为方针，承包商正在加速转向拉电线。目前47号、48号支柱周围当地人民的住房密集，但打好地基后，电线走廊已被清理了，村民们已将房屋全部拆除，这是加快进度的巨大动力。对于大规模的项目，工作量大，需要对每一项任务完成时间都制定具体的计划。南定省等地就证明了这一点，该省共有145个筑基位置，各施工单位和地方政府一直确保每个招标包的进度。我们要求各县制定详细的场地清理工作周计划和每日计划，根据该计划进行审查并统计现场清理进度，这有助于缩短时间并确保非常快速的进度。500千伏输电第三线建设工程的进度堪称一个奇迹，这个项目一直激励着全国各地和各行业单位以及每个工人的工作精神。再过不久工程就将竣工，也是鲁文宝家的新房重建时，他们俩不仅会对新作物充满信心，而且因为国家的利益做出贡献而充满自豪感。接下来请关注，美国退伍军人提供有关数千名烈士集体坟墓的信息。渴望之屋，孤儿共同的家。欢迎继续收看《今日越南》节目。近日，美国退伍军人代表团专程前往西宁、平阳、平福、同奈等省市，并向越南提供了20个越南烈士集体坟墓的有关信息。这是越南有关部门在进行归集，将数千名烈士遗骸送回家工作中的重要信息。美国退伍军人代表团向四省烈士归集指导委员会和烈士家属支援会移交20多套关于越南集体坟墓的记录。这两名美国退伍军人鲍勃·康纳和理查德·马格纳自愿花费几乎所有的时间采访目击者，发送数千封电子邮件，查询大量信息，通过反反复复验证核实而获得这些宝贵的信息。我们在文件中搜索了大约160场战斗以及越南烈士集体坟墓埋葬的报道，然后试图联系并说服目击者分享大约20个地点。通过现场考察，我们获得更多数据来确定埋葬的位置。有的烈士坟墓安葬了300人，有的130人，最少的有10人。如果能全部挖出来，我们可以找到3000名烈士的遗体，可以送他们回家安息。也因为在鲍勃和理查德的努力下，2017年，同奈省在边河机场发现了80具烈士遗骸的集体坟墓。2021年，西宁省在边球县找到一座约有200名烈士遗体的集体坟墓。
当我在边河机场的烈士追悼会上看到一位女士泪流满面时，我非常感动。我能感受到49年来无法再见到她所爱的人的痛苦。我告诉自己，我会尽我最大努力为越南寻找更多烈士集体坟墓。据国防部消息，目前在各战场上还有约20万名烈士遗体尚未找到。鲍勃和理查德的举措在一定程度上缓解战争痛苦，有助于加强越美两国之间的关系。6月28日被定为越南家庭日，旨在弘扬越南家庭的传统文化价值，增强社会对建设幸福家庭的责任。不少人拥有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也有人身边没有亲人陪伴，但他们还是感觉得到家的温暖。陌生人在茫茫人海中相识相聚，住在同一个屋檐下，互相照顾，并成为各自的第二个家。青春站是这家咖啡馆的名字，这里确实是这些年轻人步入人生新阶段的一个休憩之所。我趁着暑假期来帮一把，当非全日制员工，我还能从哥哥姐姐们学到很多东西。小笑的父亲不幸早逝，母亲身患病重，这家咖啡馆的所有员工都是孤儿。在咖啡馆打工时，他们是好同事，回到渴望之屋后，他们则是好兄弟姐妹。作为一名妈妈，我知道每个孩子的健康成长所需要的不仅是食物、衣服和玩具，他们更需要的是精神上的陪伴、关爱与引导。我之所以决定建设渴望之屋，是想弥补孤儿父爱和母爱的缺失。10年来，约有500名孤儿成为渴望之屋的成员，管他叫妈妈。这个共同的家让他们感觉得到家的温暖。在我心中，渴望之屋是一个大家庭，这里永远是我的家。妈妈和兄弟姐妹对我挺好的，我是从这家成长，现在回来与其他不幸少年儿童并行，在他们心中埋下爱的种子。渴望之屋未满18岁的子女将得到所在地的支持和帮助，满18岁子女将被送到各大城市读大学。这小家伙每逢暑期就从老乡富寿省重返渴望之屋，让哥哥姐姐给他辅导。在老家我没有朋友，回到渴望之屋有妈妈，有兄弟姐妹，他们很心疼我，我拥有的一切都在这里。告诉大家一个大好消息，小笑已拿到富布莱特大学的全额奖学金，7月1日入校。明天他坐飞机去胡志明市了，今天争取时间聊聊天吧。可以说，渴望之屋给小笑他们插上了腾飞的翅膀。2024年红色之旅无偿献血活动和无偿献血典范表彰会秦居站今天上午在秦居市正式启动，吸引了数百人踊跃参加。多年来，秦居市一直是全国无偿献血者在人口所占比例最高的地方之一。为秦居市血液银行乃至西南部地区各所医院提供血液来源。无偿献血宣传动员工作一直受到秦居市相关部门的重视。红色之旅活动由越南中央血液学与输血医学院在全国各地发动，至今已有12年之久。旨在呼吁全国人民参加无偿献血活动。陈岛位于姑苏县青林乡，距北部湾分界线约5公里，是广宁省距离陆地最远的岛屿。从一座荒岛，现在陈岛已经有13户人自愿上岛定居。值得一提的是，在这座前线岛上有一所学校，只有7名学生、3名老师，但在这遥远的岛屿上总是充满爱以及对传送知识的渴望。陈岛跨级分校有8个功能性教室，但只有5名小学生、2名学幼儿园学生和3名任课老师。学生们都是在岛上生活的渔民的孩子。
三位老师也是上岛工作的志愿教师。我还年轻，还没结婚，我想为这座小岛付出一份力。我们遇到的第一个困难就是离家太远，第二是一位老师要上两个班，这是两个知识领域，所以老师要准备两个教案，黑板也要分开。虽然学生数量少，但是获得政府投资，这里的基础设施齐全，学校宽敞，文具设备应有尽有，家长们都很放心将孩子交托给学校。像我们上岛工作的老师也感到很安全。除了广宁省提供的学费减免政策外，为了让家长们放心出海，老师们接受照顾留校寄宿的学生。大多数家长出海捕捞，因此我们保持与家长的联系，照料学生们的物质和精神生活。老师们也得到姑苏县和广宁省的关注与支持，让他们坚定实现传送知识的愿望。除了一些政策的协助外，目前姑苏县还安排每月一次接送老师们回家探亲的船舶，帮助他们稳定生活，并继续在这座偏远岛屿上传授知识。陈岛上正在接受培育的绿色一代将成为海洋公民，继续依附大海，依附岛屿，建设家园。我们很喜欢学习，喜欢上课，我希望成为一名老师，并回到这里传送知识。英国邮局刚刚发布2024年度假消费报告，其中列出全球最具性价比的旅游目的地，越南惠安市位居榜首。在惠安市，每天旅行总费用估计仅为64多美元，是最物美价廉的目的地，性价比极高。惠安市以古城的特色迷住游客，没有城市的喧嚣和繁华。来到惠安，游客们可以在美丽的海滩上漫步，深入古城参观名胜古迹，逛夜市品尝街头小吃。多年来，越南一直被评价为最省钱、最安全的旅游胜地之一。但最近，由于国内机票价格飙涨，给旅游业造成巨大的压力。如果以前各家航空公司出售的机票总量中的30%是特票价，那么现在这个比例仅为5%。各家旅行社正努力推出多项促销活动，与游客分摊费用。购买这个下龙湾游轮之旅的游客，因为提前预订，所以享受9到8.5折的优惠，每趟接待乘客400到500人次，其中国际游客量从年初至今一直保持稳定。我觉得在越南的旅游花费比较划算，甚至兑换为越南盾后还更便宜一些，各种旅游服务都有打折，真的很好。我觉得越南旅游业非常有吸引力，服务质量也日益改善，我很满意。一个外国游客在越南旅游，一周的总花费平均为1200美元。在机票价格平稳的情况下，交通费用一般占16%，约为190美元，住宿费约占30%，餐饮费20%，景点门票购物娱乐10%。如果交通费上涨，那么游客就会减少其他方面的开支。想要留住游客，旅行社必须推出更多的优惠活动。随着成本的抬高，如何降价提质是一个难题。比如说食品和汽油费，我们可以与供应商进行协商，就一个合理的价格水平达成一致。如果时间长，数量多，供应商会很乐意签订长期的合同。得益于维持物价稳定，推出特价活动的努力，今年前5个月住宿餐饮收入约达296万亿越南盾，同比增长15%，主要集中在庆和、广宁、岘港、海防、河内、秦居和胡志明市。大部分知名酒店入住率同比增长20到25个百分点，但房价基本稳定，
中高端市场的房价每间每晚均为270万越吨。酒店和餐厅经营者本身也懂得，只有维持价格才能留住游客。由于输入的食品原料成本基本保持稳定，所以我们的压力有所减轻了。我们还跟旅行社合作，让提前预订的客户享受更多优惠。我们推出一系列不包含机票的旅游套餐，如果游客有需求的话，我们才提供实时报价。到河内的游客可以考虑结合去下龙湾，或者去岘港的游客可以选择继续去顺化和惠安。这样的话，我们会推荐游客订购包含机票的旅游套餐。旅游业近段时间所取得的积极成果表明，新签证政策、旅游促销活动、稳定物价的努力等举措已经起到了作用。政府还传达了强烈的信息，不让物价随着7月1日起加薪而不合理的上涨，要控制好通胀率。这为各家旅行社制定战略、推出优惠产品打下基础，为旅游业从现在到年底往前冲创造动力。最后请关注天气预报的信息。我们今天节目到此结束，如果想回看请登录网站 vidvigo.vn 或者下载手机 APP vidvigo。 感谢您的收看，下节目再见。